龙本师师兄，龙本师师兄，龙本师师兄，般若法华03无量易经2为人自度，以人度彼。船夫身有变，船身坚固，人度人。那对一般众生而言呢？那我们知道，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一步一步，先独善其身，而后兼善天下。所以说，自度而后才能度他人，自己未度而能度人呢，无有是处。但在无量易经呢，却说若有众生得闻是经，若一转，若一记，乃至一句，通达百千万亿，虽有烦恼，如无烦恼，出生入死，无不畏想。一助众生怜悯心，生怜悯心，一切法呢得勇健、勇猛精进。而当护众生出生死道，为人自度，以人度彼。还没有自度，已经可以度人。犹如船师声音重变，事体不易，安止此岸。有好监牢船舟呢，常变诸度彼者之际。给予而弃，是持经者亦复如是。虽因五道诸有之身，百八重病，常恒相残，安止无名，老死此岸。而有监牢，此大乘经无量易变，人度众生。人如说，行者得度生死。所以无量易经呢，那对于度的对象，不管凡夫还是圣者，只要读诵无量易经，就能自然通达一切诸法。最不可思议的功德，就还没有解决本身的一个生死烦恼的凡夫，那已经能够管度众生的生老病死之苦。那这不是凡夫的力量，而是无量易经的真实功德。无量易经是一个强而有力的法门，只要能够受持读诵，那自己就是无量易的化身，也由于无量易经的加持，所以那可以让自己想要度的人呢，可以有解脱的一个机缘，所以非常不可思议。所以说，佛在世灭度后，其有受持读诵书写如是甚深无上大乘无量易经，世人虽复既无烦恼，为人远离诸凡夫事，而借人示现大菩提道。所以呢，无量易经就是不可思议，有这样的法门，能够受持读诵的人呢，哪怕没有远离任何烦恼的凡夫呢，他还没有远离造作跟烦恼，但是这个人却能成就大乘菩萨之行。菩萨修行百劫度人成就呢，在这个人呢，由于无量易经的加持，所以他可以很快的获得。那这是其他经典所没办法比拟的。所以受持读诵、书写解说，如法修行，发菩提心。那起诸善根，心大悲，亦度一切苦恼众生。所谓修行六波罗蜜，六波罗蜜呢，自然在前，以是生得无生忍，生死烦恼一时断坏，即生第七地一大菩萨位。所以在佛法修持中呢，很多东西要靠自己来信解行证，那并不能只靠别人。那如果是一个真心想要成就的人，只要受持读诵这无量易经呢，那不要失去出发心，这样即使没有能力呢，向菩萨来修各种法，但也能获得六度圆满的功德，而更进一步证得无生法忍，成就第七地的菩萨果位。这种菩萨果位本来是靠一点一滴累积才能成就，可是无量易经呢，等于直接呢，可以来让有所成就。所以能够受持读诵，那当下就是勇猛精进的菩萨。那各类生死呢，那的一个烦恼呢，那都可以呢来应对。所以如是无上大乘无量易经，即有大威神之力，终无过上，能令诸凡夫皆成圣果。
永离生死而得自在，是故此经名无量义经。那也令一切众生于凡夫地内升起诸菩萨无量道雅，令功德数可以来为貌扶疏增长。所以无量义经为人自度，以人度彼，也就还没有自度呢，就已经可以度人了。那传乎身有病，但传身坚固，可以度人。那事实上，我们一直呢，那来读诵经典的话，会注意到，如《大智度论》里面所讲的，行者先求自度，然后度人。所以一般都讲要先自度，然后才度人。那为人自度而以度人者，你还没有自己还没有度，那你就要想度别人呢，那就好像救以溺，相以积木。你要像救一个溺水的人呢，那你自己还不会游泳，就要救一个溺水的人，那可能跟溺水的人呢就一起沉没下去。所以是大智度里面所讲的。那也就是说，修行者要自己先解脱生死，然后才能去解脱别人。只要自己还没有解脱，那要解脱他人呢，好比没有学会游泳，却要拯救溺水的人，那可能会跟溺水一样溺毙。所以呢，我们一直以来会有这样的想法，还没有自度呢，无法度人。但菩萨不是要觉悟有情吗？要六度万行。那菩萨不是要在利他中完成自利吗？所以，虽然如此，但一直以来呢，所看的呢，所知道就是出发菩提心的心学菩萨而言呢，龙树菩萨说：菩萨未入法位，若远离诸佛，以少功德，无方便力，切化众生，虽少利益，而更坠落。所以未得不退转的菩萨，由于福德智慧有所不足，那急于度化众生呢，可还的让自己沉没在烦恼里面，坏了善根。那不但众生没有得到多少利益，自己可能反而堕落了。所以净空法师也讲过，自度而后才能度他，自以未度而能度人，无有是处。净空法师讲佛经，他引用佛经所讲的无有是处，自己未度而能度人，无有是处，就是说没有这个道理。那所以呢，佛陀在说妙法莲华经之前，先讲无量义经。我们可以知道呢，佛陀呢，那是先说三乘，所以他说我始作道场，观述一经行。那在37日中，也就21日中呢，那事实上他看众生呢，诸根钝，因何而可度？众根这根性呢，这么钝呢，那因何可度？那可以度吗？所以尔时诸梵王呢，诸天地士、复士、四大天王、大自在天、诸夷天众，眷属百千万。大家都要请释迦牟尼佛来转法轮，所以佛陀呢思考了，那众生没在苦，不能信施法。众生只要没有吃过苦呢，还是说在苦之中，他没有办法来想到这个法，也没办法相信这个佛法，那反而呢可能会毁谤佛法，所以让他坠于三恶道。所以佛陀说，我宁可不说法，即入于涅槃。然后来他想到过去的佛呢所行方便力，所以我今所得到应说三乘，所以先从三乘说起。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呢，那释迦牟尼佛到72岁才说妙法莲华经，那说阿含时、方等时、婆罗时呢，说了42年。所以后说一乘，所以说舍利弗当知钝根小智人呢，那着相骄慢，所以他为让着相骄慢呢，不能信这个法华经。所以正直所方便呢，但说无上道，所以他妙法莲华经呢，那开权显实，此经开方便门，是真实相。所以说一切菩萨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皆属此经。
所以此经开方便门是真实相，是法华经藏，深固悠远，无人能到。所以佛教化成就菩萨而未开示。所以会三归一，回小向大。所以呢，诸佛演说正法，那事实上为求声闻者说应世谛法，度生老病死，究竟涅槃；为求辟支佛者说应十因缘法，为诸菩萨说应六波罗蜜，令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成一切种子。而闻经受记成佛，那如来灭度之后，若有人闻妙法莲华经，乃至一句一句呢，一念随其者，我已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记。所以说，那以前呢，从阿含时、方等时、波罗时呢，那这是方便法呢，所以讲了42年。所以从随顺众生根性，那历经阿含、方等、波罗呢42年。到了72岁才敞开本怀，开前显实说妙法莲华经，所以说开方便门是真实相。那如何让众生，如何让众弟子通达无碍，来回小向大，来皈依佛乘呢？所以就像数学的反7点，就像建筑结构的主旨理论呢，建筑结构的主旨理论就是地震呢，这水平力来的时候它会摇，包括呢这个风一吹，这个竹子会摇一样。但为了避免这个应力集中容易破坏那个应力集中、力量集中的那一点，要让力量可以 smooth 的通过，通则不塞，就不会卡在那边，不会塞在那边。我力量塞在那边呢，那就容易从那边破坏掉。所以要让它很 smooth 的通过。那现在也是一样，说妙法莲华经之前呢，先说无量义经。所以承先启后来先说无量义经，就为了可以来很 smooth 的、很顺利的呢，那从阿含、方等、波罗呢，而到法华。所以无量义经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所以这是一个跟前面呢比较佛经比较而言，是一个很突破性的。传乎身有病，传身坚固，可以度人。这样到妙法莲华经呢，已经一生南无后皆已成佛道。我们在般若法华第一已经讲到过了，也就是呢，可以让众生呢，那很快的呢，可以迈入成佛之门，成佛大道。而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没有自度，以人度人。因为有无量义经，拿佛力来加持，所以在无量义经里面有讲善男子，那这个呢，所谓无量义经第3功德不思议力，不可思议的力量呢，就是那无量义经呢，一转一记乃至一句呢，那实际上呢，无量义就已经无穷的意义，通达百千万意义。就很多很多的深刻意义在里面。说虽有烦恼，则无烦恼；出生入死，无不畏想。出生入死不会感到恐怖，不会畏惧。所以以诸众生呢生怜悯心，一切法生勇健，勇猛精进。所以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所以就像船夫可能身体有病，但船身呢坚固，可以度人。这船身就无量，这船就无量义经。所以呢，这船夫呢，他身体可能没那么好，但跟着众生呢一起呢，有无量义经的加持呢，来一起来渡河，所以一起来渡过去了。所以这是呢无量义经呢第3功德不可思议的地方。所以说，犹如船夫身有病，船身坚固，可以渡人。那人人都可以渡人，只要依靠无量义经这个坚固的船身。所以为人自度，以人度彼，也就没有自度以人度别人了。所以可以说，在无量义经呢，更宽广的接纳一切众生。那众生虽然心性不一呢，习性相异，心用而有别，但都能入此法门。只要他们依靠无量义经的一个精神，都可以帮助他人，来教化他人。所以呢，大传师来载着群众生呢，来渡这生死而到涅槃岸。
那所以救济众生呢，最终目的就引渡众生体悟性相空寂呢，那而到涅盘岸。所以无量易经呢，是教世间的凡夫，那也给众生呢无限量的一个机会。所以纵然还没有办法自度，也可以度别人，那是依靠无量易经的加持。所以犹如船夫身有边，船身坚固，可以渡人，人人都可以渡人，只要依靠无量易经这个坚固的船身。所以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所以呢，接纳一切众生。所以无量易经的精神呢，那让众生可以帮助他人，教化他人。而正言上人呢，他以无量易经作为他一生奉行的重要经典。所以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有无量易经的加持，那有佛力的一个加持。所以在其他佛经上也提到佛力加持，像药师经里面呢，佛告阿难：世诸有情，若闻世尊药师流光如来名号，至今受持不生疑惑，斗恶气者无有是处。阿难，此之诸佛生生所行，难可信解。汝今人受，当知皆是如来威力。所以呢，这是诸佛甚深所行，难可信解，很难信解，很难相信，很难理解。那阿难，你可以接受，都是如来的威力，也就佛力而加持。我说一切声闻读解未登记诸菩萨等，皆悉不能如实信解，唯除一生所系菩萨。所以呢，实际上呢，那可以对药师法门来尽信如实理解呢，那是最难得的。所以释迦牟尼佛告诉阿难说，那药师如来的无边功德是诸佛甚深呢悲智所行的境界，一般众生呢难可信解。那阿难，你可以信受，所以这不是你自己所能办到，而是如来的威力的加持。所以如实信解是真实心来真正呢来切信彻底的了解。所以可以真正呢来如实来信解的呢，让二乘圣者菩萨为人如实信解，所以呢唯除一生所系菩萨，也就已经下一辈子就可以成佛的补处菩萨，才能如实信解。所以像阿难呢，他阿罗汉要信解，这种佛力的加持。所以这是在药师经里面我们所看到的佛力加持。那另外鸠摩罗什翻译呢，《摩诃婆罗波罗蜜经》，那里面所讲的呢，那诸菩萨摩诃萨声闻大弟子，那慧命悉菩提，以智慧意当为诸菩萨，那里说波罗波罗蜜。那所以呢，事实上为什么阿罗汉他可以呢为诸菩萨来说波罗波罗蜜？所以事实上呢，一切声闻辟支偶呢，没有这个力量来为菩萨摩萨说波罗波罗蜜。所以诸佛所说法呢，那所教呢，那皆是佛力。我所说法，法相不相违背。所以是善人子学是法，得正是法。那佛说如灯。所以事实上，那阿罗汉那可以来说波罗波罗蜜经呢，那给诸菩萨来听呢，那实际上就是佛力的一个加持。那净空法师也曾经讲过呢，佛力的加持，说修学教化一定要来得佛力的加持。所以说跟听都要佛力加持，因为佛力加持，阿罗汉辟支偶讲经说法还要靠佛力加持，何况我们凡夫。所以我们离开诸佛菩萨，离开祖师大德，我们能讲什么？所以修学教化一定得佛力加持。那对于佛经要看得懂、看得深入，也是靠佛力加持。
所以可以在讲台上把佛经讲得清楚明白，也不是自己的能力，所以要佛力的加持呢，成分比较多。那没有佛的护念呢，那不会开悟，所以要真正相信，真正发愿呢，那来不断的来修行。所以这是净空法师所讲的佛力加持。所以在大般若经里面，诸佛弟子所说法教，当知皆成佛威神力。所以凡是说法的人呢，不管出家在家，那他以真诚的心呢，可以获得感应。所以净空法师说，讲经要具备什么条件？条件是有，跟世间法里面不相同。最重要的条件是真诚心、清净心，还有慈悲心，这个条件最重要的。所以不要夹杂呢名闻利养、个人的利益。所以说，那如此呢，就可以深受佛法殊胜的一个利益。所以要发心呢，真的要来干，要来做，认真努力学习，那佛力加持，所以真正呢有这个愿，发这个愿呢，那佛力加持，所以可以来说法。那这是净空法师所讲的。那度呢，事实上意思就是从烦恼的苦海呢，到达解脱的那一盘。那不仅是度众生，度自己，自度度人，自利利他，让自己的烦恼不要升起，也让别人没有烦恼。那无量易经的意思呢，无量为一，一为无量。那正言法师说，无量易经的思想，无量为一，一为无量。所以事实上正言法师年轻的时候，他刚受戒以后，那6个月时间，他说他在小木屋中来静思。那他的师父就应顺法师，应顺师父呢，他说要正言来会佛教，为众生。所以圣言上人他讲说，我想如何做呢？佛教经典那么多，我要从哪个方向走？那6个月时间里面，很用心的深入妙法莲华经。然后妙法莲华经的道理很深奥，很契合菩萨入众生的理念。而无量易经就是法华经的精髓，清楚说明佛教徒要怎样的态度走入人群。所以无量易经呢，是正言上人呢，他终身奉行的经典。所以若有众生呢，得闻是经呢，虽有烦恼如无烦恼，出生入死无不畏想。所以众生生怜悯心，于法得永见想，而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所以呢，那有这个大乘无量易经呢，可以度众生。无量易经呢，普度的对象，那不分凡夫还圣贤。所以只要读诵无量易经，就能自然通达一切诸法。最不可思议的功德，就尚未解决自身烦恼的凡夫，已经能够广度众生的生老病死之苦。所以这个不是凡夫的力量，是无量易经的真实功德。无量易经是一个强有力的法门，所以只要能够受持读诵，自己就是无量义的化身。那也能影响到自己所接触到的人，都可以得到解脱的机缘，所以这是十分不可思议的。所以说，船夫身有变，船身坚固能渡人，就跟众生一起在这艘船无量易经的这艘船呢，那一起过河。所以船到了彼岸呢，乘客上岸，船夫也上岸了。所以正言上人说过，众生是成佛的养料，如同污泥是莲花的养料，度尽众生，自己方能成佛。那船夫身有变，船身坚固能渡人，船身就是佛法，所以依靠佛法可以渡人。那尽管自己未就近觉悟，但是呢，船到了彼岸，那这船夫也跟着乘客一起上岸了。
那佛菩萨度众生呢，一切众生为树根，诸佛菩萨为花果，以大悲水饶益众生，则能成就诸佛菩萨智慧花果。所以亦为诸佛龙象，先作众生马牛。那华严经里面所讲，所以说所有的佛呢，菩萨发愿度众生。所以无相禅师曾经说过，以一棵树作为比喻呢，众生是树根，菩萨像是种的花，佛呢则是树的果。如果要这棵树长大开花结果，要先灌溉它。所以救度众生就是修学佛法的法门。那实际上所谓灌溉呢，就要先透过树根来吸收水分。那众生是树根，那菩萨是树的花，佛是树的果。所以无相禅师说，《普华严经》有一句话，亦为诸佛龙象，现作众生马牛。想要成为佛门龙象，那要先付出，那来为众生来服务，也就要来度众生。那在《大方广佛华严经普贤行愿品》里面呢，所讲，生死旷野，菩提树王亦复如是。一切众生而为树根，诸佛菩萨而为花果，以大悲水饶益众生，则能成就诸佛菩萨智慧花果。所以呢，无相禅师所讲，就是《华严经》里面的普贤行愿品第23件。所以言众生为树根者，为什么把众生比喻作树根？诸佛无不从迷而悟，从妄而真。所以十方诸佛都从众生修行而成就的。所以众生是根本。所以生死旷野，菩提树王亦如是。所以呢，生死比喻旷野，菩提比喻树王，迷悟之北了，迷为众生，悟成树王。树王就比作佛，树根即众生者，不观众生之相，而观众生之相。那众生性即佛性，所以人人皆可成佛。那诸佛菩萨而为花果者，为从众生来修成故。所以我们看观世音菩萨以33种应化身随类示现，应机说法。那菩萨来度众生。那事实上在西藏的经典里面呢，曾经呢流传这样一个故事。在无量劫之前呢，观世音早已经成佛过。当然，为了度尽世间一切众生呢，所以道驾慈航，乘愿再来世间。而在救度众生之苦呢，经过很长的时间呢，那观世音呢，菩萨，那他观呢六道轮回中的众生，发现呢没有度了生命，还没有度化生命，仍然无穷无尽，所以他觉得呢非常的痛苦。那经过无数次的生生死死周转不停呢，观世音菩萨再发心，我当度尽一切众生，若我退心，当令我身呢累为千片。那这在西藏经典里面有此一说。然后观音菩萨呢继续呢来度众生。那首先到地狱道，然后又到恶鬼道。那经过很长时间，再观六道苦海，结果众生的数目呢仍然没有减少，那痛苦也没有减少，所以呢，观世音菩萨再精进的来度众生。那如此3次，发现呢，感觉自己的工作呢没有得到成效，所以长久以来，从地狱道、恶鬼道、畜生道、人道呢，救出无数的一个众生，但仍然无数的众生仍然在犯错、造恶而堕入地狱，所以他内心十分的悲痛。那观世音菩萨呢？所以他发心度众生痛苦的决心在那一刹那动摇。而他以前的大事业呢，刹那间他的头呢跟身体呢那裂成呢千片，碎裂成千片。所以他绝望中呢向十方世界一切诸佛来求救。这时候呢，十方世界一切诸佛跟观世音菩萨的上师阿弥陀佛呢就化现了在他的面前。那以神通力呢把他碎成千片的身体呢，变化为具足千手千眼的化身。那
破碎为10片的头呢，化为10面面若微笑的慈悲相。所以有的呢，愤怒相为降魔相，来在10面顶上再画出一面阿弥陀佛。所以呢，我们经常看观世音菩萨上面佛龛会有阿弥陀佛，来作为引导加持。所以从那时候起，观世音就有11个头跟1000只手，每一只手掌上又有一个眼睛，象征智慧而善巧的结合。那真是呢真慈悲的一个标记。所以这是呢在西藏呢，那经典上有此一说。那所以呢，地狱不空，誓不成佛的地藏王菩萨呢，地藏王菩萨也就是一定要来呢度尽众生。所以像佛陀呢，以前歌利王呢，那我们读《金刚经》有读到，歌利王来临此那佛陀的时候，那佛陀上呢就是发誓要度他。所以后来的5比丘之一的乔成武，也就歌利王也就那时候所讲呢，佛陀要第一个来度他的。所以佛度众生，那佛陀呢度龟之母也是一样。这鬼母这龟之母呢，经常会抓人家的小孩子，那佛陀呢就抓了这龟之母的小孩呢，后来这鬼母就来求佛陀，那也有这样的一个时机呢，那佛陀来度化这个鬼之母，所以鬼之母也变为护法神一样。那常不轻菩萨他呢来度化当初怒骂者。我们在《妙莲华经》的20品，我们读过常不轻菩萨。所以那时候呢，这些示众啊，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呢，那以嗔恚轻贱常不轻菩萨，所以200亿劫呢没办法遇到佛，不闻法不见身，所以呢没有办法碰到三宝。千劫阿毗地狱呢受大苦恼，所以到这些罪呢都结束之后呢，才又遇到常不轻菩萨来教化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常不轻菩萨也来度化这些呢当初怒骂他的人。那常不轻菩萨也就是释迦牟尼佛的一个前身，所以他经过呢很久很久的时间呢，那又知道了这些怒骂者又转生人间，又接受常不轻菩萨的一个教化。那像《妙莲华经》呢，我们在妙庄严王里面所读到呢，妙庄严王呢儿子的母亲，也就是妙庄严王的夫人呢，那跟他2个儿子一起要度化妙庄严王，所以就乘愿而来。所以我们可以知道，佛度众生，菩萨度众生，都是几辈子、几十辈子，甚至很久很久，要等待因缘，等到时机成熟。所以《金刚经》说：“彼会众生，会不众生。”又说：“众生者，如来受会众生，是名众生。孰有众生如来度者？若众生如来度者，如来则有我人众生受者。”所以所谓度众生，那是佛在发这个成佛大愿的时候所立的一个誓愿。所以那佛法上经常以好像人来撞钟呢来比喻，那轻轻的撞就小声的响，重重的撞就大声的响。那钟有响的功能，如果没有人去撞，它不会自己响。所以众生如果不自己努力呢，增长善根，那虽然佛的法身遍在，那也没办法帮到忙。所以增长善根要发菩提心，也就众生呢要自求成佛，然后得到佛的教化感应。所以佛呢，在无量无数的地方显现无量无数化身呢，那可以来度无量无数众生。那地藏王菩萨呢，他发的大愿就是呢，那地狱不空呢，誓不成佛。
就像第一经《地藏经》里面所讲，第一不空，四不成火，众生度尽，方成菩提。那释迦牟尼佛呢，到忉利天宫说法时呢，曾经嘱咐地藏菩萨，要在释迦牟尼佛入灭之后呢，那跟弥勒佛降生前的无佛世界要留住世间，教化六道众生。所以以是之故呢，菩萨常现身天上人间及地狱等救度众生，而誓言必定度尽六道众生，方乃成佛。所以我们知道弥勒佛要在几十亿年之后再来到娑婆世界，而释迦牟尼佛呢，嘱咐地藏菩萨要在释迦牟尼佛入灭之后，跟弥勒佛呢降生之前的无佛世界、没有佛的这个世界呢，来留住世间，教化六道众生。所以呢，那地藏菩萨也是要度尽众生呢，他才来成佛。所以第一不空呢，四不成佛。那到底呢，是众生度我，还是我度众生呢？曾经呢，那西藏呢，密勒日巴尊者呢，曾经讲过，未开悟前，我以为我在度众生，那开悟之后才发现是众生在度我。所以这是密勒日巴尊者呢所讲的。那么说众生无边誓愿度，那像自度度人，帮助别人是帮助自己。那什么是度呢？那比喻过河，我们坐小船呢，那从此岸到彼岸，那此岸生死轮回烦恼，那我们要度到诸佛菩萨永远没有生死轮回，快乐彼岸。那是广钦老和尚曾经讲过，度众生呢真不容易。我们把慈悲心发出去呢，他要肯接受，才接受我们度，他不接受就没办法度。所以一切要自自然然。那度众生随缘而化，慈悲为怀。所以度众生顺其自然的，所以这个缘就很重要的。所以佛度有缘人，不能强求。时机不成熟，那一讲的话，对方当成马耳东风，有听没有到，那是没有效果的。所以只要时机成熟，因缘具足，那就水到渠成。那善根是众生本来就有了，当然不加以培养，就不会增长来显现。那唯有努力精进来求法呢，那一人感应诸佛菩萨的慈悲摄化。所以自助而有人助，唯有众生有求，才能感得诸佛菩萨的应化。佛教常以如人撞钟为来比喻，就像前面所讲的，那你钟要去撞才会响，你小撞小响，大撞大响，你没有撞它就不会响。所以众生自己不努力呢，那佛的法身便在，也不会帮到众生的忙。所以所谓增长善根，就是发菩提心，也就是众生自求成佛，那得到佛的教化感应。那五祖弘忍跟六祖慧能所讲的呢，迷时施度，迷的时候就要师父来度徒弟，那务实之度，那明白之后呢，就要自己度自己。所以佛度众生呢，在众生迷的时候是佛度众生。所以实际上呢，随缘度化，那不惜呢来刻意攀岩，那事实上是众生自度。所以《金刚经》里面呢，重在破相。所以说佛说不度众生，众生自己度自己，也就是说不能着相。那你帮了很多人呢，那不能一直挂在嘴上。所以佛法是把修出世间之方法来告诉众生，所有的路呢，如人饮软，还是要自己一步一步去走。所以每一步的过程智慧呢，都自己要用心体会去实证，从迷到悟。这个过程的酸甜苦辣、华喜得失呢，只有亲历的人才有切身的体会。所以呢，《金刚经》呢里面所讲呢，众生也不是众生，是未成就的活菩萨，佛也是从众生里出来的，所以呢，只能说叫做众生而已。所以佛看一切众生就有佛性，就当作佛。就像佛看一切世间法都是佛法，因为佛没有分别心。
那佛度有缘人，因缘际到，水到渠成。所以就像五祖弘忍来度六祖慧忍一样，那慧忍刚从南边来到五祖弘忍地方弘忍就故意试探他说：“你这南边来的乡巴佬。”他说，结果慧忍就回答说：“地有分东西南北，佛有分东西南北嘛。”弘忍觉得这个人不同凡响，但是让慧忍他不认识字，所以他让他先去当砍柴的打杂，在厨房打杂。而在8个月之后那我们都知道，由于提了菩提本慧树，明镜亦为台，所以何处惹尘埃？那让五祖弘忍看到他，所以把衣钵传给了他，也叫他赶快走。所以他还没有剃度，就已经得到弘忍的衣钵，所以他是五祖的衣钵传人。所以那佛度有缘人，因缘具足水到渠成。那圣严师父曾经讲过，度的意思是从烦恼的苦海到他解脱的涅槃。那不只要度众生，还要度自己，自度度人。当然，迷的时候要佛来度，那悟的时候是自度。那实际上佛度众生是不是说只有智慧就可以？那不是，一定要悲智双全，才可以令众生来得度。所以有智慧没有慈悲那未必愿意来度众生，因为众生死活你觉得跟自己无关，你只会用智慧去分析他受苦的原因，但不会起慈悲心，不会感同身受来救其苦。所以说小乘也就二乘人他有智慧但没有慈悲心，所以他不愿意度众生。相反如果单有慈悲没有智慧，也是不能让众生得度。你观不到他们的根性，又没有方便般若，不晓得随机说法，甚至可能反而被他们说服，反而被他们带走，反而去贪嗔痴。所以度众生要悲智双运，要慈悲心，也要智慧。那每个人对事物都有自己的看法，所以佛法说中道，那不偏于任何一方，否则很容易陷入定见的一个窠臼，没有办法客观来看待。所以事实上那要讲的就是要来度众生。但我们一直以来所讲的就是要自度度人，先要自度然后度人，自己未度而人度人无有是处，也就没有这个道理。那急急忙忙想要下山去度化红尘，内心的烦恼可能碰到外在一些诱惑，可能就会反而你要度别人，反而被别人度走了。所以先自度才能度人。像前面所讲大智度论所讲，要先求自度，然后度人。否则的话，就像你要救要溺水的人那你不会游泳，你会一起来沉没。但是我们在这一回我们讲到无量易经，无量易经有什么不一样？就是说为人自度已可以度人，没有自度已经可以度人了。所以这是无量易经不可思议的一个地方。那是不是我们度人一定要悲智双运？那当然佛菩萨已经有慈悲有智慧，但一般凡夫你可能有慈悲心，还来不及有智慧。但是你这慈悲心都是你的动力。所以当你有慈悲心你要去度化众生有这个想法，你去做的时候，你勇猛精进、无畏精神要去做，在做的过程中那事实上你会产生智慧。
所以有时候所谓悲智双印，悲智双印，那当然已经有一定成就的人，他有慈悲有智慧。但一般人呢，刚开始他可能智慧还不够，他可能有慈悲心，但这慈悲心就已经是一个动力了。有这个动力呢，事实上呢，随着度众生过程中呢，那自己呢也慢慢的会增长智慧。所以密勒日巴尊者才会说：未开悟前，我以为我在度众生；开悟以后，我才发现众生在度我。因为在度众生的过程中呢，自己的智慧成长了。所以有时候呢，无以伦比的一个发心呢，跟自己成不成佛没有关系。那不管自己，而是先将一切有情众生呢，都可以来让他们呢，来远离呢痛苦跟烦恼啊，甚至像地藏王菩萨呢，第一不空，誓不成佛，或众生度尽，方证菩提。所以这样的大愿来发心呢，才会无与伦比。所以无量易经呢，实际上就是这样的法门呢，它可以让受持读诵的人呢，哪怕是没有远离呢烦恼的凡夫，他一样可以成就大乘菩萨之行。那菩萨要修行呢，很久很久，那来度人的一个成就呢，那这样一个凡夫呢，由于无量易经的加持呢，他可以很快的获得，这其他经典所无法比拟的。所以他可以呢，来很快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呢，它是由于无量易经的一个加持。所以在无量易经，那曾经有大庄严菩萨与八万菩萨呢，来跟佛问呢：世尊，菩萨摩萨亦得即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应当修行何等法门？想要快速的成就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要成就何等法门？所以佛说，那这是无量义。所以有一法门能令菩萨即得，就快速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如果菩萨学这无量义法门呢，则能快速得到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可以很快的，这是其他经典所无法比拟。而且呢，受持读诵、书写解说无量易经呢，如法修行发菩提心呢，起诸善根呢，心大悲意呢，亦度一切苦恼众生。虽然没有修行六波罗蜜，而六波罗蜜呢，自然在前，而身可以得无生法忍，生死烦恼一时断坏，而生第七地以大菩萨位。所以在佛法修持过程中呢，很多是要靠自己来信解行证，而没办法靠别人。所以真心想要成就呢，就受持读诵这无量易经，那来可以呢有不可思议的一个力量。所以如是无上大乘无量易经呢，有大威神力，而令诸凡夫皆成圣果。所以为人自度，以人度彼。所以没有自度呢，已经可以度人了。所以无量易经呢，普度的对象呢，不管凡夫还是圣者，所以只要读诵无量易经呢，就能自然通达一切诸法。而且呢，最不可思议的功德，就是还没有解决自身生死烦恼凡夫，已经可以广度众生的生老病死之苦。这不是凡夫的力量，这是无量易经的加持。所以无量易经是一个强有力的法门。所以如无量易经所说呢，那可以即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可以快速的来得到这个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这是很不可思议的。所以般若法华三，无量易经二，为人自度，以人度彼。传夫身有病，传身坚固，人度人。南无普贤菩萨，南无普贤菩萨，南无普贤，南无阿弥陀佛。